100多万电动车啊，拆了给你们看看。就为了拆开看看。现在10万公里嘛，仪表上提示一个感叹号，然后能量不能回收，而且是时好时坏，还有时候开不了。啥玩意儿坏了？它这个是后半部分这个驱动的这个电机啊出了问题导致的这个故障。然后现在我们先看一下它这个结构啊，这边是电动部分这个电机，这是 A、B、C 3根大粗线啊，这边呢是它的一个控制部分，也就是 PEB 控制系统。这个是水管啊，来靠这个防冻液来给电机散热的。那啥坏了？啥坏了？就是这玩意儿导致的，这啥它这个呀？电机故障。这个啥，先等会儿告诉你。我先给你们看一下它的电机啊，和国产车的区别在于，国产车电机是没有散热系统的，电机装在线圈里了，直接就硬磨。它这个呢是有这么一个散热装置啊，这面一根水管，这面一根水管，一个进一个出，来给这个电机和这个控制器啊来完成散热的。简单说啊，就是防冻液进电机里去了。怎么进电机里去呢？是它没封住，这玩意儿一直它是像油封一样一个东西。它在这儿待着啊，这个电机一直转，它这个唇啊就磨损了，磨损之后呢就会有渗水的情况，就进到这个电机里面了。然后这3根电线啊就和这壳体产生了连电，保护了，就不让你用了。这个是还不算很严重的，严重那个就会进到这个控制器这部分，这部分啊也都会变得长绿毛，看没有？这里头绿的都是防冻液干了的迹象，这里边其实也进水了。因为它这里边也是要有水散热的嘛，防冻液。那这得咋解决？咋修啊？这得要把这个水封给它抠下来，换成新的。这换完了，那以后不还得漏啊？这个车啊，到服务站要45天，把这个返厂，那它就不漏了。返厂它就不漏了？那你说呢？它不应该不带磁。那它不带磁，它咋转的呢？这玩意儿它不吸铁呀？有没有专家来给解释解释，它这个是咋转的？